宝音箱。哎，你直播你发泡泡。大家直播我发泡泡，大家看看泡泡吧，长这个样子。我说的是，好消息剪头了，坏消息依然很长，因为昨天剪头发了。然后这是我早上吃的早餐，在酒店里吃的早餐。然后嘞，我现在发给大家，点击发送了你们。等一下，还要发出去。Yeah， 然后就可以看到大家评论。再等个五秒看一下。讨厌你，发完自拍就不见我，天蝎男。我不是发了吗？是这么好。Yummy， 好吃吗？好吧，我也要吃，给我吃。大家都觉得很好吃，那我就问一下大家都吃了什么吧。大家早餐吃了什么呀？早餐吃了什么呀？阿七，我是阿七。发出去了。这就是发给大家问大家的问题，需要大家回复，就大概是这样。非常的生活，这个软件我觉得非常的好，因为会有很多的记录，就看我前面去发了很多这种在剧组的日常，因为前面都在剧组嘛，就发了很多剧组的照片，还有这个金巴狗，像个金巴狗，就这种有意思的就可以发到泡泡上面跟大家分享，而且也没有很。就往上翻，就会发现很多的回忆，就会想到哦，原来发生了这些事情。然后今天呢，说到正题的，今天我是来拍摄这个广告，对，今天是拍摄广告的日子。然后昨天是刚到上海，因为昨天我拍了那个五福临门的团综，从苏州吴江那边，然后拍完之后就连夜赶到上海。好，那我先化妆了，然后一会儿见，拜拜。真是爱心，对，真的，那么完美哦，好可爱，都有才艺吗？还有，坐下。哎，他拼不出来，坐下。我都拼不出来，但是他提高地啊，我说是提高地吧？我也说提高地吧？是我三位是那个老太郎，对，我说为啥那么提高地？辛苦了，辛苦了。